受欢迎跟张宏。这谁在开这个啊？这是来蹭毛。我敲我敲。好，看就被捡走。动不动？他们在睡觉了，不是？哦，睡觉。那种这个没有。那宝宝哎，那这，太可爱了吧！对。我们现在调的是。我就调一下姿势。可以啊。他在睡觉，他是在睡觉。对啊。好激励的感觉。对。太辛苦了。他在睡觉。你看一下这三个啊？在一起。哦。哎呦呀，我老天啊！不想吃。他们在睡觉哈，我把它挪个位置一下。这边的话都聚集，这样我们都很难处理。